大家好，我是莉莉。我今天想要分享我在台湾待过一间最奇葩的公司，然后事后才发现它其实也是个诈骗集团。那最后呢，我还有要告这间公司哦，应该说我告了这间公司，那就来听听看吧。先跟你们讲，这间公司算是一个高单价的休闲运动场所，高单价。那我会进这间公司的原因是因为当时就是因为疫情的关系，所以我成了无业游民。那我就去面试了这间公司。那当下我觉得都还蛮正常的，所以就觉得可以试试看。那就开始去上班啦。重点是上班地点其实在台北，但其实我选的应该是在我家附近。但因为他们真正上班地方在整修，所以我只能去台北办公。然后就过了一年多的台北生活。一开始他可是只跟我说只要整修两个礼拜哦，变成一年多，我也觉得很厉害，我自己好厉害。好，那就先回归正题。那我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发现这间公司怪怪的？应该是说我当时是帮老板整理发票，然后还要去帮他整理就是厂商付钱的一些资料，就是整理给他，老板会看过之后，他觉得 OK， 他就会转账给这些厂商，然后看一下他最近的就是可能支出状况这样子。那他其实一直付不出钱来，他不是付不出，他是不想付。我就觉得这个老板有点怪怪的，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可是他买的是名车，很好的车，可是他却付不出给厂商这种几十万、几百万的钱。好，没关系。那之后呢，我真的会离职的原因是因为我们的工作环境呢有两种工作内容，一个是行政的，一个是现场的工作人员。那现场工作人员的话会比较辛苦，他们是月休四天，那薪水我就不多说，真的不高。然后我的话是月休八天，薪水也还好，就是两万七，就两万八左右这样子，甚至也是不高啦。那我不知道那时候是我怎么了，好像是薪资整理错误，因为那时候工作内容变来变去的，我变一下是做账的小姐，一下是变成就是当人资小姐，所以我要整理大家的薪资，然后就到了月底，就是要给老板过目，他觉得 OK， 他才会开始发现金给，就是才会发薪水给大家。那我不知道我那时候是做错什么，我不知道，因为对我来讲，我觉得没用。然后他就是在付钱的当下，付钱的那一周都会变得比较神经质，所以我就莫名其妙，其实我每次都会被他扫到。然后那时候就很生气的说，你以后就变成月休四天，薪水还要扣两千，因为呢我没有在台北通勤的，我那时候有回到就是该上班的地方上班，所以我不需要跑到台北去，他就叫我要扣两千。当下我其实是还蛮傻眼的，我觉得第一，劳基法规定员工月休就是要八天，除非你如果你没有月休八天，那你要把你没有休的钱去换算成加班费，然后加到你的薪资里，但他并没有。所以那时候当下有查一下劳基法，他说也有打电话给那个劳保局，他说如果你公司开的条件是不合法的，你可以跟老板直接说我要跟你终止合约，因为你开的条件是不合法的，我有权利不接受，但是你要给我资遣费，你还要给我就是该给都要给我。他当下也就是觉得说我干嘛给你啊，你不做就不做啊，他当时是这样子。然后隔天我还是有正常去上班，因为我觉得如果我没有去上班了，那损失的会是我，所以我还是去上班，还是有把我该做的事情要做完。然后我就跟他好好谈这件事，就说我就是做到，因为我见的时候是月初，我就说我做到月底，然后我会把东西都交接好，然后你该给都要给我，之前费那些的全部都要给我。那他就说他不给，他又改说那我让你月休六天，然后薪水不变，这样可以吗？其实这样是可以的，但是我不想要接受，因为你不觉得一个老板哪有人，你是老板没有错，但是你不能把别人的东西一直变动，所以我当下也是不接受，我就说我不接受，然后我就是直接就是我要离职，然后请你给我把该给的都给我。好，因为呢他也说好，那就离职，那我就是做到六月底，所以他不需要给我之前费。但是我算了一下，就是我们之前就是只要是那种
红字国定假日中秋节端午节他们都要我去上班，有没有给我加班费？没有，都没有 double， 所以我可以把这个钱要回来。然后还有我只要工作一年我就有七天的年假，他也没有给我，所以我也要把这七天的钱都拿回来。当时的话这样子拿的话是可以拿到当个大概一万多块啦，可是我都说我愿意做到六月底，刚好就是我可以走的时间，他竟然提前十五天叫我离职。所以我当下是觉得说，哦，你提前叫我离职，那你知道你要给我资遣费吗？所以我可以再把一笔资遣费加上去，有我一年多资遣费加上去，总共加起来我总共可以拿四万多块钱。但他就不爽了，他说我为什么要给你呢？奇葩吧，我为什么要给你呢？你就是要给我啊，这就是劳基法规定的、啊、不是吗？所以当时呢我就开始跑，我就开始丢那个我一开始先丢那个诉讼会调解会调解委员会。那调解委员会呢，当时调解委员都说了错是错在他们那一方，所以他必须要把这些钱都给我。但是因为调解委员会有个问题，就是如果对方不给，那他就是真的不会给，我也不能硬要，我就只能往上报，就是告法院，就是要跑法院。他就是故意的，我觉得他其实应该遇到很多这种状况，所以我就开始跑法院。跑法院，他每次都没有出席哦，完全没有出席。总之呢，现在钱有没有拿回来？没有。但是我当时就是一种气，我就是觉得你是老板，你明知道这样是犯法，你还要这样犯，那我就给你个警告，我这样可以告你，对不对？好，再来是说他为何是诈骗集团？这个休闲运动场所是他的副业，他还有个主业是投顾公司，投顾公司就在台北办公室。那时候就是常看的那些业务们啊。哦、每天都很开心开会，然后聊聊天，业绩达到就跑出去玩，虽然也有带我出去玩，但是我就觉得很像老鼠会嘛，也不算老鼠会，就是你要投资一个东西，你知道你要花多少钱吗？你要花30万块的台币，你才可以拿到，你要放一年才可以拿到你的利息。可是呢，我前男友跟我说，你那个他是诈骗原因是因为你一开始你投资了30万，他每个月都会给你利息是没有错的，他前一年一定会乖乖给你这些利息，让你觉得你这间公司是正常的，是有在运作的，是真的是 OK 的。所以你过了一年之后你都有拿到，我记得那一年他是投资30万，你一年过后可以拿到6万，所以总共就是你一年就是赚了三，就是赚到6万就对了。然后想想，所以那时候他就是这一年很正常给你那6万块，但是呢你第二年是不是就会继续投资？因为你知道钱有回来，所以你就会继续投资，你就会丢更多的钱。那这时候呢，你有没有想过，如果其实你赚了一年收手，你觉得他30万拿出来吗？我是觉得他拿不出来，谁知道，就觉得他拿不出来。总之就是因为这样子，我也觉得这间公司怪怪的啦。然后再加上就是他有时候钱又爱给不给的，所以那时候告他，我真的觉得是，他就是常常遇到这种事情，所以他才知道他不需要跑法院啊，他就让你告啊，他只要不去管他的，反正重点是因为他的副业那个休闲运动场所里面没有钱，你知道他怎么逃那种法律漏洞吗？就是当你要发薪资的时候，他再把那个户头，看你要今天比如说你要发10万，他再转10万块进去，然后再从那个户头转给各位的户头。所以呢他这样子就是等于说，哦，这间是一间公司，他有在用他的户头去付钱给他的员工，是不是很聪明？我也觉得他真的很聪明呢。那反正后续发展就是呢，他那间投顾公司被人家提告，也被别人就是好像有上爆料，对，有上爆料，我也觉得蛮有趣的，就是上爆料，因为他骗了就是不少钱。那时候说真的，他大概吸金吸了大概有上亿哦。那时候有听他们在开什么上亿 party， 就很厉害。那时候觉得他们很厉害，但是发现原来是一场骗局，所以那些业务现在很可怜，就是他的客户一直找他要找业务要钱啊，业务找我们要钱啊，业务找那个老板要钱。就都没办法给，就觉得很有趣吧。
然后再来就是，所以那间投顾公司目前后续就是就没了，然后他也不知道躲到哪去，反正就是大家都找不到他了。那再来第二个是，他的休闲运动场所也遇到问题，就是我是第一个告他薪资少给这个问题。那过了半年还是一年，又有另外一个员工也告他，他是就是工作人员，他也告他，他拿的他真的是少拿比我还多。就来听我当时其实知道他很多不合理的地方是，假如你今天上班你迟到一分钟那还可以，但如果你超过十分钟以上，是以一分钟十块钱去扣薪的。我当时为了这个去查一下资料，其实如果你要扣你员工迟到薪水是可以的，但是你的比例是要以你的薪资去除以那60分钟，然后再去除以那一秒，这就除以那一分钟，所以其实一分钟其实是一块钱，并不是什么十块钱。他给人家迟到一分钟是扣十块钱，这不合理啊。再来，你今天迟到被扣钱，那你留下来帮忙有加薪吗？没有，没有什么加班费，什么都没有，你就是月休四天领固定那些薪水，就这样而已。然后那位工作人员是做到实在太不爽了，他就决定要提高，因为他觉得他实在是太被欺负了吧。我觉得谁都觉得不合理啊。他大概总共算算他可以拿到十几万，真的很多，因为他在那一年多他真的是被开了很多油。你加班你不给加班费，然后你让人家留在那边上班，多过分，对不对？然后就缺人你也不找人来补，让人家那边累得要死。所以很多事情那时候就觉得这老板就是有问题。然后呢那间公司就被查封啦，因为呢好像他还有跟一些客人有些纠葛，也是就是借来借去的纠葛，钱借来借去的纠葛，所以导致那个休闲场所就被查封啦。查封之后变怎样，其实我最近就没跟那位同事联络，但是其实就是他现在就是都不敢出门，听说因为有一堆人在找他，因为他之前那个台北办公室也处理的不好，就是没办法在，就是我记得有一段时间疫情很严重吧，他竟然没有缴房租他办公室竟然没有缴钱然后我都可以想到他奇葩的原因是什么，你知道吗？一定是说我又没有去办公室，我为什么要缴钱？跟你讲，那个相处跟他相处一年多都大概知道他会讲什么，他都是用那种很奇怪的逻辑去讨这些肉税。你没有去使用那些办公室，那你也有没有写合约？你有写合约啊，你就是承租的那个办公室，就算你没有去，你还是要付钱，好吗？对不对？假如你今天你家电费，你今天没有开灯，你是不是可以少付一天钱？当然不是啊，电费算度的哈 ，sorry， 好像可以，反正是租房子怎么可能就是？你租有租就是每天都要付钱啊，你虽然没有到现场你还是要付钱啊，所以我就觉得这位老板逻辑真的超怪的。然后重点是他在台北办公室的名字还不是他的勒，还是别人的勒。你知道这样子那间台北办公室的人是去找那个人因为是用那个人名字，那间投顾公司不是用这个老板的名字，是用他朋友的名字，然后再用他这间投顾公司的名字去租承租这间办公室，所以他负责人是谁？他朋友那办公室的人就会去找他朋友真的很过分所以我就觉得这老板真的是太奇葩了，我觉得实在太有趣了。这一年多真的是让我觉得遇到人生真的是很有趣的事情，就是原来公司是个诈骗集团，然后我还做了一年多，然后我好像还偷偷做一些不合，就是有帮忙做一些就是你知道盖章啊，就是盖一些很奇怪的章，就是他那，对，然后反正现在就是不知道他怎么样了，希望他不要，对啊，那我那个告他钱拿不回来就算了，当时只是觉得就是一种气，你知道，很气，你知道吗？这边盖盖去的，你以为你是谁啊？哦，超气。总之，这就是我在台湾待过最奇葩的公司吧？怎样？有没有觉得很有趣？如果大家有类似这种经验的话，也可以分享上，因为我觉得实在太有趣了。
第一次在诈骗集团上班，虽然没有在他们那边上班，但在旁边看就觉得，嗯，原来是个诈骗集团，就是一堆人。但是我觉得那些人也是真的蛮可怜的，因为那些业务其实都是老阿姨啊，就是那种什么银行退休人员啊，然后都是用他们自己的那种养老金去，其实他们自己都也有买，所以他们其实也被我们老板骗钱，所以我就觉得他们真的很可怜。然后再加上他们的一些，他们一起买的那种人都是那种有年纪的，不是年轻的，就是那种什么，已经都是那种五六十岁的吧，就是钱太多啊，不知道放在哪里，然后就放在这边，让他赚那个六万块，然后就对，可能赚了几万块，但是损失了更多钱。觉得那些真的投资的真的是很可怕，所以以后真的好好看清楚。跟你说利息有很多趴的时候，真的不要信，那一定都是有鬼的。然后总之，很有趣的体验，也是很有趣的生活。这一年就是觉得很赞，超赞的哦。好啦，分享到此结束，谢谢各位。